想做直播主，觉得自己声音不够有魅力吗？我发现一款变色软体，内建400多种声音，可以变身名人、动漫画人物。小孩不听话时，也可以变身成他们喜欢的卡通人物，和他们沟通。点选影片下方链接，开启 iMyFone Magic Mic 官网。它内建了400多种变身效果，可以即时变身，也内建了800多种免费音效素材。点选免费试用，下载软体，点选安装，大约15秒的时间就会安装完成。我们要先设定麦克风还有耳机，还可以将麦克风开启降噪功能，按下继续。在声音库选单 ，Magic Mic 提供了400多种角色，让我们可以套用。选到要套用的音色，开启应用变声器。我们现在讲话的声音就会套用我们选到角色的音色，再开启听见自己的声音。现在讲话就会听到回音。开启侧边栏，我们可以调整变声后的音量，也可以去调整它的声调，还有声音长度和声音宽度。在微调的选单，还有非常多的功能，都可以再去做调整。在音效的选单，还可以去调整背景的声音，可以把背景设成是下雨或是海边，也可以利用平衡器再去调整我们的音色。除了可以套用这些角色的声音以外，我们也可以使用音效库，内建了800多种免费音效素材。还有一些迷音。Hakan sağlam burada, 10 numara her yerde. Şimdi eller havaya. Well, have fun. 在声音创建选单，我们可以上传声音，请它帮我们训练成声音的模型。快速训练模式，训练声音的时间大约需要1到24小时。进阶训练模式，训练时间需要3到5个工作天。Magic Mic 也可以帮我们声音客制化，它会根据我们的需求制造专属声音，大约需要5到10个工作天。如果是我们自己训练声音的话，就要在这边上传音档。上传音档的规范，我们只能上传1个人的声音，里面不可以有背景声音和杂讯。档案大小要小于1GB， 音档长度大约10到30分钟。上传完声音后，我们也可以为这个声音加上图片，再给它一个名称。想要使用这个功能，需要额外付费640元台币才能使用。在社群声音，可以看到许多使用者上传他们自己训练出来的模型，我们也可以下载套用。用户指南，当我们在使用这些社群媒体要套用即时变声效果时，可以照它上面的步骤去操作。譬如说我们要使用 Google Meet 时，开启麦克风使用权限后，在更多选项再开启设定，把麦克风设成 Magic Mic， 再到声音库，选到我们要套用的音色，再按下应用变声器，这样在会议里面就会是套用悠悠的音色。Magic Mic 变声器也有提供线上免费使用，点选影片下方链接，开启线上版官网，再选到要变声的角色，我们可以上传档案，或者是录音变声。我上传了一个音档，不到10秒时间它就生成完毕。感谢大家对熊孩杯教学的支持，我们将持续介绍好用的软体给大家。这一集就介绍到这边，我们下一集见，拜拜。